来请收看智慧菩提。发起行菩提心后，就能成就种种利他之事，除灭众生各种疾苦，成就各种安乐，烦恼也能逐渐克服断除。如菩萨行论云：于诸施乐者，皆令得安乐，受诸苦恼者，除彼一切苦，彼烦恼无明，皆令得清净。如是善功德，谁能相比拟？如是善知识，何处得寻觅？如是大福德，何处能获得？舍弃菩提心的过失，略说有三：一、因罪业故而堕恶趣。已经发了菩提心的誓愿而不能实行，就等于是欺骗众生，其罪报就可能堕入恶趣。如菩萨行论云：若发誓愿心，不能实行之，则为欺众生，云何度有情？二、因罪业故破坏利他之事业，因为造罪的缘故，就不能成就利他之事。颂曰：若行如是业，必难利众生。三、因罪业故，长远地耽误了成佛的大业。因罪业耽误成佛大业，难以趋证菩萨之道地。颂曰：堕入恶趣之罪力，发菩提心之善力，二者相杂相消长，能令行者常流转，备用极长之时间，使得趋证诸道地。行菩提心若丧失，则愿菩提心亦必同时丧失也，
集天论师云：凡升起与菩提心相违之念，亦属为菩萨戒也。除离垢菩萨所问经，尔时佛告净光夫人言：夫人当知，若有女人以一行故，速得舍离女人之身，受丈夫身，何者一行？以坚固愿，发起无上菩提之心。何以故？夫人当知，菩提心者是大丈夫，是大男子，非容易心，故能远离阿罗汉行，摧伏一切诸魔外道，于三界中最为无上。断除一切烦恼习气，若有女人正念归佛，起菩提心，无复更受女人之身，清净心故，回此女身，转成男子。如是善根回施一切女人，以此回施功德故，亦皆回向无上菩提。夫人当知，以一行愿故，速离女人，转成男子。皈依了法宝，我们不能伤害任何众生。我们常常自称为佛教徒，当你宣称自己是佛教徒时，也就等于是在说，我是一个不伤害任何生命的人，所以我们不能杀生。大家听闻佛法之道，要心生欢喜，对无上的法升起渴求心，对轮回升起厌离心，对众生升起大悲心。然后求法、修法，你才能迅速地融入佛法中。你具有这样的功德之后，一定会遇到传你窍诀的善知识。无明引起的嗔恨心和贪欲是很可怕的，我们的善业会被其破坏，这些都是我们修菩提心的障碍，都是苦的根源。出现这些问题，就无法修菩提心了。尤其是嗔恨心，有嗔恨心，任何善行都无法修成，所有的善法
都会被毁掉。所以嗔恨心强的人是根本没有办法修善业的。师徒的关系取决于两个因素，一是上师如何真诚地依照弟子的才智性情给予其人生的引导，二是弟子如何诚心地依止上师的教诲而利益于一己之未来。过多的礼物及表面的服从尊重绝非重点。佛法的文思必须和实际联系起来，佛陀讲授的一切法门都是为了消除众生人法二执以及由此产生的烦恼所知二障，因此讲的不是别人的事情，就是大家身心相续中的问题。如果没有和身心相续联系起来，没有和现实进行对应，这样的文思就变成空谈了，没有效果，浪费了获得法义加持的机会。佛法的八万四千法门都是修心的方法，修心是通过闻、思、修三个步骤来实现的，其中修是核心，闻、思是修行的前提，三者都不可缺少。如理的闻思必须充分理解法义，尽力体会出佛菩萨的原意，并和现实进行一一对应。每个人内心都有一颗菩提种子，法语的滋润便是让这颗种子生根发芽乃至结出觉醒的果实。人的佛心就像一颗明珠，它是光亮、光明、清净的，但是掉到污染物中后被污染了，所以
人人有如来藏，但是受污染了。我们都有佛性，但佛性已经受了污染了。我们修行就是一步一步地洗净污染，最后显出到佛的境界时，把这两种污染，所知障和烦恼障破除了以后，清净本性显出来了，这就是佛性。佛是具备四身的佛，法就是道地和灭地，正法、法宝。僧是见到以上的圣僧，这三宝是我们的皈依物件。因为这可以拯救人类，拯救六道众生，所以可以皈依，是可信的皈依物件，唯一可信的皈依物件。朝圣的正确动机是什么？最理想的是要培养智慧、慈爱、悲心、虔诚心和真诚的出离心。所以，在你出发前，应该许个愿。愿你的朝圣之旅，不管以什么方式，都能不断地让你忆起佛陀一切尊胜的正悟功德，并能因此让你积聚福德，净除染污。天下所有的众生都跟我们一样，希望自己拥有幸福，所以我们不应该破坏任何生命的幸福。天下所有的众生都跟我们一样，希望自己远离痛苦，所以我们不能给任何生命制造痛苦，这是佛教的平等观之一。直接和间接对众生有利益和快乐的事叫做善，直接和间接对众生有伤害和痛苦的事叫做恶。我们随时要用无条件的爱心，博大的慈心，无自私的善念去帮助他人，关心他人，爱护他人。要谨记，做好事不能有为我、
的自私思想和行为，为他才是真正的行善。娑婆世界就是堪忍的世界，而让我们烦恼痛苦的根源是欲望。世间有太多的诱惑，让人生起欲望。当欲望得不到满足时，烦恼就来了。不断膨胀的欲望，如同一辆加速行驶的汽车。良知、善德、因果都被他抛在了身后，往往想刹车时已经来不及，失控了。所以当欲望在膨胀时，告诉自己要放下，淡然，不要迷失了自己。做一个好人，有家庭的就做一个好父亲、好母亲。再怎么苦，不要把苦放在心上，苦就让它苦。世间最不缺少的就是苦乐。不要再去抓着苦不放，苦就让它过去。我们需要更多的希望、勇气和光明，世界才有希望。有佛法就有办法，像有太阳有空气一样，生命电视台的存在对于这个世间对痛苦的众生是那么重要，所以希望大家多收看生命电视台，多护持生命电视台，将佛陀的教法深深地去思维，运用在我们的日常生活。护持账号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驻足回首人生的历程，学业、家庭、事业，当人生拥有了一切，开始思索人生的意义与来去，向往与追寻心灵层次提升，新的起点从祝福与改变开始，人生的风景将赋予升华的色彩。净土院水陆法会的祝福，大圣经典法义的学习，不仅实践布施的菩提行，
也充实内在自我的涵养，对于我们生命中的人事物、过往亲眷、朋友伴侣，在净土院水陆法会的助导下，我们给予亲眷无尽的祝福与怀念，成就彼此，并迈向和善的生命状态。除给予祖先与过往亲朋祝福，更为六道受苦众生祈求平安福善，以一丝纯净念想带来清凉法语，成就无上布施功德与善报。净土院敬邀您一同参与水陆法会，同为父母师长亲眷、生命中的朋友伴侣，乃至十方法界众生祈福，亦为病毒肆虐的地球祈福祝祷，愿大家一同参与盛会，一同成就圆满的人生。桃园佛教联社公告，本联社原定于111年10月27日至11月30日止，期间传授护国千佛三坛大戒会，因受严重特殊传染性肺炎 COVID-19 疫情在国内蔓延，戒会筹备工作受阻，为守护戒子在更安全的环境中受戒及戒会各项筹备工作能更加完善，本次传授护国千佛三坛大戒会将展延，期间日期是疫情状况例行公告。感谢十方长老大德筹备期间对戒会的护持与协助，期待疫情早日消弭，国泰民安，风调雨顺。展延造成诸山长老及诸位护法大德不便，诚感歉意，谨以此函启白十方，无限感恩。桃园佛教联社住持是明矮之敬。中华民国111年7月1日。